每一天，牧师家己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8月25，箴言22章24到25節安尼講：快受氣的人，毋通甲因交陪；歹性地的人，毋通甲因往來。行了你學因的行為，家己煞陷落羅網。三甲來祈禱，愛願無甲快受氣的人交陪，也無甲歹性地的人往來的天父，願感謝你，主啊！你是慈愛的天父，恩典的主，全能的上帝。願來到你的施恩寶座前，要來學習甲稱頌你的名，因為你的話句句真實，你的應允永無落空，你的慈愛永遠直直。主啊，聽從阮的主。阮感謝你，佇順境中賜下喜樂，佇逆境中賜下困難。主啊，求你保守阮，無效法快生氣的人的行為，也無互怨憤、苦毒。甲報復的心，佇阮的內面生炭，求你賜阮勇氣，為無下義的關係設立界線，也賜阮愛心，毋是論斷甲看輕容易生氣的人。乃是為因祈禱，佇平和甲智慧中，願意做和平甲仁愛的見證。祈禱是奉主耶穌基督的聖名，阿們。耶穌聽你。賜你平安。